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料理长海亮。今天，因为上次买的那台外星人呢，它是无法正常开机的，所以我们给它退货了，然后重新订了一台那个苹果的那个16寸的 Pro。现在我们给它打开，它包装盒包的挺结实的，比戴尔的电脑呢小了很多，那个包装。我们来给它暴力开箱。打开之后就这样了。看一下从哪打开啊？找一下。这边有个丝条，丝。这样，然后把它放到一边。OK， 这个电脑真的是看起来是特别小，跟那个比那个外星人的一比，那个包装小了很多很多啊。哦，这也是湿的，从这撕开。给它翻盖子，不是翻盖子，打开了。我订的是那个银色的。打开之后呢，其实真的苹果电脑做的特别薄。我也是第一次买苹果的电脑。我们把这个膜给它撕了。层膜，然后呢，里面有一个线，这应该是保修卡之类的啊。这是苹果电脑的这个充电器。跟戴尔电脑比起来，真的是小很多。戴尔电脑那个这么大。先放一边，1、2、3、4。苹果电脑总共4样，我们现在给它打开。这屏幕上面沾了一层膜。苹果电脑比较牛逼，我一翻开，然后我也没按开机没干嘛，它就自己打开了，比上台外星人比较牛逼一点。外星人直接就新机到了开不了机，我明天给他寄走那台外星人，等一下我还会再拍一下。然后我们选择中文。macOS 内建名为旁白的屏幕阅读器。如果你知道如何使用旁白，请按住 Command 键，并按3次触控栏最右端的触控 ID。若要了解如何使用旁白设置 Map， 请按下一个 Escape 键。我来研究一下，可能不太会用。然后我们把那个摄像头装到这后面来拍吧。现在已经打开机了。我第一次用苹果电脑，然后这个系统有点用不习惯。这个启动台、访达程序都在里面了，反正也得学习学习才会用这个电脑，不然我也不会用。
外观大概就是这样子的。大家来看看这个外星人这个盒子，跟这个苹果电脑比一下，还是小了很多了。两台电脑对比一下，这外星人呢，我买过来，然后连开机都开不了，然后后面我就去苹果店拿了这台相机。因为外星人电脑我是在官网上订的，等到货的话要了15天左右，然后中途跟客服发生了各种各样的争吵，然后他们就是我买了第2天官网就降价之后，我就跟客服说了，我说你这个问题，我说我还没收到货，官网就开始降价。后面他给我补偿，补了个鼠标，补了个外星人鼠标，那个好像是310那个型号的鼠标，然后结果收到货呢，连开机都开不了。后面我着急用电脑的情况下，我就去买了这台，然后现在顺便给大家做一个开箱对比一下，做一个建议。外星人呢，其实怎么说呢，反正这次令我挺失望的。花那么多钱买个电脑，结果连开机都开不了。让它跟苹果电脑比一下，看看这个高度是有区别哈。这箱子也有。